外将军，你的剑不去对付敌人，却在一个柔弱女子面前，请什么威风？王兄，多年不见，你从一个小康王变成一个大宋王，小妹我一点奇艺，多年来就不能见有长进提高。这个，你自称是公主，咁可有任正啊？小妹自幼长在深宫，王兄自会认得小妹的容貌啊。天下相似之人甚多，纵有相似，总不能主仆二人都与人相似啩。如此，你与谁人图回呀？太后贴身宫女兰香。禀皇上，陪公主图回的确是太后身边的宫女兰香啊。王兄，你不敢认我，我乐意一些表忠，乐意死在大宋家土地上，与卿相逢，死亦心花放。韦将军，你不见吧？看来你真是公主，咁你嘅物证呢？王兄，太后血书在此。王兄委屈你了，救命！臣拜见公主。大爷大宋朝，才同有国艺，歌舞升平众盛世，风雨凄凄，高歌壮声威，乐管谁想任做王称帝，我只想我袋多赚几蚊鸡。皇上有旨，御宴设宴，歌舞升平，君臣同乐。Ha ha ha!
皇上公主免谢。今晚为皇妹接风，众卿请啊。无事后啊。